每天解锁一个动作，今天解锁哑铃侧平举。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大拇指不用扣上去，要半握哑铃，这样能减少小臂借力，让肩中束发力更集中。手臂需要保持微弯状态，接着主动让肩膀下沉并收紧肩胛，这样可以避免上斜方肌过度代偿，不然斜方肌炸了，肩膀却没感觉。注意身体需要稍微往前俯身一点，微微俯身可以让哑铃的运动轨迹更贴合肩部发力角度。接着你想象固定肩膀，让手肘往上顶的感觉，注意哑铃不能超过肩膀的高度，这样你就完美解锁哑铃飞鸟了。